李杰是一家殡仪馆的工作人员，不仅工资高，福利还好，最主要的是清闲和宁静，因此他对这份工作十分的满意。李杰从小就比较喜欢安静，但他的胆子却很大，一点也不害怕死人。对于他这种不喜欢和人打交道的人来说，这份工作好像就是量身为他打造的。眼看李杰马上就要30了，还没有找到对象，其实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因为他的这份工作。当对方一听说他在殡仪馆工作时，基本就是直接拒绝的，所以对媒婆来说也是一个比较头疼的大问题。尽管他的家人一直要求他换工作，但李杰经过多方打听后，确实没找到能和这份工作媲美的另一行当了。一天，李杰的家人再次劝他赶紧换个工作，这让他很是生气，但又无可奈何。而正巧的是，当晚他有巡视停尸间的工作，之所以这么做，完全是为了防止有人偷尸或对尸体进行任何不当的行为。本来当晚他应该是和同事小陈一起巡视的，但不巧的是当晚小陈身体不舒服，可他又不想请假被扣工资，所以就悄悄问李杰能不能帮他一下。他不请假由李杰一人巡逻。李杰虽然心里有些不高兴，但他还是答应了小陈的请求，让他回家好好休息。李杰当晚进入太平间的时候，目光立刻就被一具女尸吸引了。这具女尸的脸色并不像其他尸体那么苍白，她容貌绝美，四肢丰满，身穿一套艳丽的连衣裙，躺在那里一动不动的，就如同一个睡美人一般。李杰正愁找不到女友，眼前这天使般的女孩不由得让李杰上前吻了一下。可谁成想，就是这一吻让他精虫上脑，立刻脱去了女尸的衣物，对其实施起了侵犯。就在他完全沉浸之中时，突然女尸咳嗽了一声。李杰本以为自己听错了，所以并没有太在意，但只过了1-2分钟，女尸竟然缓缓地睁开了眼睛，说道：“你是谁？在干什么？”这一突发场景直接就把李杰吓得都了七魂六魄，抓起自己的裤子连滚带爬地跑出了太平间。接着李杰就用对讲机联系了保安，告诉他太平间有个人诈尸了。保安一听也不敢前去查看，立刻就报了警。警方迅速前来，发现女子衣衫不整，还有微弱的脉搏。原来在女尸苏醒后，由于身体太过虚弱，又昏迷了过去。随后警方赶紧叫来了救护车。当然这场景警方一下就知道女子遭到了侵犯。女子名叫婷婷，是一家公司的经理。因为在公司连续多日加班，她突发心脏病昏迷了过去，在被第一时间送往医院后就失去了生命体征。医生尽了一切努力后，宣布了她的死亡。婷婷的父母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只能悲痛地接受这一现实，随后便强忍悲痛将婷婷的遗体送往殡仪馆火化。可李杰的变态行为却给他们带来了新的希望。婷婷被送往了医院后，经过多轮检查发现，她之前是处于一种假死的生理状态，这种情况发生的概率很低很低，在医学领域也很难察觉到。正是因为李杰刺激到了婷婷的身体，所以才让她又重新苏醒了过来。婷婷父母既愤怒又感激，一方面因为女儿被侵犯而愤怒，但另一方面又因李杰的不耻行为救了他女儿，使得婷婷没有被活活烧死。在这种矛盾的心态下，婷婷父母经过几夜的思想斗争后，最终选择了原谅李杰。毕竟对于他们来说，女儿活着才是最重要的，没有李杰的刺激，他们的女儿婷婷必会被火化。虽然婷婷的家人选择原谅了李杰，但李杰还是构成了犯罪，公诉机关以强奸罪将其起诉至了法院。至于李杰半夜侵犯尸体使其复活的行为是否构成犯罪，以及该给他定什么罪，众人议论纷纷，说法不一。有些人认为李杰原本的目的是侵犯尸体，但没想到这个人并没有死掉，他侵犯时，对方是被医院判定为真死人的一个人。虽然在侵犯的过程中，对方又复活了，但也只能算侮辱尸体罪。可有些人则认为，女尸在实际上是活着的，她是在自己完全无意识的状态下被侵犯的，所以应该被列为强奸罪论处。而还有一部分人坚信地认为李杰无罪，因为正是李杰的行为才唤醒了假死的婷婷，这也避免了最大的死亡事故。于情于理判李杰有罪都不太合理。最终经过双方的激烈辩论和反复商议后，法院判李杰构成了侮辱尸体罪。由于被害人婷婷已出具了谅解书，李杰的侵犯行为在客观上也确实挽救了婷婷的生命，因此李杰的刑期可相应减轻，最终他被判了1年0.3个月的有期徒刑。那么各位看官，如果是你会怎么判呢？